好，我们来看到呢这一份最新的总统大选的相关的民调哦，就是美丽岛电子报的最新一波好追踪民调的支持度来看，那么赖清德呢依旧是第一。好，可是看到呢这个从过去到这个现在好，从第一波到现在第43波，那么深蓝这条线呢是侯友宜有21.7%，柯文哲呢是20.2%。好，看到呢这两条线好几乎是到这边中间有点交缠在一起，呈现了卷麻花状。那这个前立委选副雄哦，他就这么比喻哈，大家来看到，他说呢，侯友宜跟柯文哲麻花状的民调曲线，把这两条哦看成是蛇，两条蛇呢在求爱的时候是滚成了一团，难分难舍。但是现在他们两条呢是不存善意的蛇，建议呢这两条蛇要把它看作成是情投意合的蛇，好继续滚，滚在一起呢就非常可观喽。那到时候赖清德就没有好觉可以睡了，就不能够躺着选了。这两条蛇呢你必须要有一些决心啊，什么决心哦，他说要成家结合，不再只是呢这个求爱谈恋爱而已，要有成家结合的打算跟决心。另外他说如果呢他是第四组人选的这个幕僚会跟他讲说，如果将来蓝白河假设啊输了一点，那刚好就是你的得票率，你就成了历史的罪人，好没有办法来下架民进党。那如果说呢被你拿走了3%，蓝白河还是赢了，你会变成历史残渣。好，那现在看到了这个目前侯友宜他访美结束之后回到台湾，他现在呢是跟市府来请假了。好，他现在呢跟市府请假到年底，好全心要投入选战。那么这个柯文哲的部分也确定在10月1号会来启程，好二度访美。好，看到呢现在这样子蓝白感觉上面蠢蠢欲动哦，这个合作。那前立委郭正亮就说，侯友宜提早请假这是对的，好因为攻势实在太弱了，国民党县市长有14位，立委有38席，要让人家感受到全面的攻势，而不是只有侯友宜一个人在讲话。另外根据风传媒的一个报道，蓝白和好中间的这个牵线人到底是谁，是不是牵涉到国民党下一届党主席之争呢？目前朱立伦跟柯文哲还没有实际会面，可是朱立伦呢一直是有派具有分量的代理人跟柯阵营来接触，另外支持前高雄市长韩国瑜的人士也是在积极的奔走。好，所以到底这个中间人是谁呢？好，也是引起大家关注的。那到底蓝白到底怎么合？好，时事评论员张宇轩他认为关键的人物会是柯文哲，来听他的分析。所以因为鸡蛋事情啊，或相关一些民进党政策也好，确实是在往下掉啊。但你可能会担忧说，但是没有啊，这个宇轩啊，侯友宜跟柯文哲加起来，感觉没有林赖清德多少哎。各位，这个民调它当然有它的指标性跟意义，但它并不会是一个中盘的结果。什么意思？各位，就算今天他们加起来多赖清德10%，但只要最后投票那一天选举长这样，那都不用玩了。那个就是 over 了 ，gain over， 从现在开始就是垃圾时间了。包括你说他还没有把郭台铭也算进来，对不对？如果再把这个来乱的给加进来的话，等于是什么？赖清德躺着选了。哦，所以赖清德今天的问题倒不是在于说他高高低低，我觉得你要去看赖清德的民调，你反而是要看反过来看，什么意思？当他今天民调3.5%的时候，代表有6.5%的支持群众是不愿意站在那边的；当他4%的时候，代表还有60%的支持群众是可以整合的。而为什么侯友宜跟柯文哲他的民调没有办法去凸显出这完整的60%？哦，并不在于说是不是有第四咖，或者说有人来乱，而是在于说凸显出现在整个非绿支持者对于胜券在握这件事情的一个焦虑。今天他如果整合起来，就侯跟柯，不管你要怎么配，柯侯配侯柯配，对不对？我们看到下一份数字嘛，我们可以保证。如果真的整合了，不管是柯侯或侯柯，都会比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9月份来的高出许多。它会产生一个效应，这个效应是当真的非绿阵线整合之后，原本不愿意表态、原本感到失望、原本已经准备要投降的支持群众，他会为之振奋，而这个振奋才会真正带出大家前阵子讲的参选行情，因为到那个时候才真正开始正式的对决。才叫真正参选，所以你这个时间点，你回到说，那侯友宜跟柯文哲他之间的民调到底有什么意义？它变得反而是一种筹码，因为过去大家都知道，侯友宜赴美是等于是说他整个行程前段的一个最终站，那后段是要做什么？后段就是要进入到深水区，包括你说朱立伦是不是要跟柯文哲深入去谈未来的合作方向跟价值理念也好，
在朱立伦谈完之后，侯友宜跟柯文哲才会进一步的再谈到这个深刻的关键。然后，而且我就我的看法，我觉得这是必然会发生的一个现象。因为很多人讲说啊，真的吗？蓝白这么合吗？如何如何？就我的看法，我相信的反而不是说国民党很有能耐要把这个柯文哲去并吞掉或怎么样，我反而是很相信柯文哲。我相信柯文哲对于他来讲，哪边是最大利益值，他一定会积极的往那个方向去靠拢。所以前份的民调，他若比侯友宜低，只是代表说在这个谈判的过程跟空间上，他自己所占据的筹码比较薄弱。所以但并不等于说柯文哲会因此就失去自己这个角色或失去自己的位置，因为现在众人很清楚嘛，就是你今天不合是没有办法赢的。你今天说好立法院席次是一件事情，你今天输了，整个行政系统就是全盘皆输。但今天不管柯文哲到底有没有要当副手，但合作的空间至少有机会可以让他持续在这整个行政系统，甚至在国家的整个运作里面，可以伴有一席之地，伴有整个角色。否则接下来如果四年继续让民进党执政的话，你就柯文哲的立场，难道他会有利可图吗？民进党会给他行政首长官做吗？立法院会给他好脸色看吗？显然很难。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上，柯文哲当然自己会去判断，但他的优先理想就是说，哎，那我变成真的是最好。你说时间回推三个月有没有机会？确实好像有机会，但是你说现在整个局势上来讲，柯文哲持续走推的状况下，他变成是他的选择性变少。但柯文哲他就算真的想到我们讲到第一个，刚刚讲说，柯侯配民调比侯柯配高啊，所以应该要让柯文哲当政的，对不对？一定很多人会去这样讲。但你认真思考一个问题，今天这个叫做民意调查，但真正走到总统选举的实务层次来讲，总统他要担任什么样的角色？第一个，要领导整个政党；第二个，他要照顾所有全国区域立委的选情，担当一个母鸡上的角色，甚至包括党中央要如何去配合出钱、出力、动员、造势这些零零总总的。我们现在试问一下，如果柯文哲当政了，那他要负责所有国民党立委席次的人选吗？他有那个能耐去照应所有国民党小鸡他的需求吗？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